请新郎挑下新娘盖头，从此称心如意。心自由如潮汐，平平稳静，情之所寄。只怕眼角泪滴，一次融掉你背影。我的知情，我的虚云，我的全部都偏向你。守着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向你前行，泪在春香燃尽，尘埃落地仍有期许。听闻良辰佳句，两人美景总相依。风凉半醒，冰深一滴，不放肆与大梦不醒。跟我来。你第一次看星星的时候，我不在你身边，后来那变成了一段痛苦的记忆，所以我想还你一片快乐的星空。你说你爱我，你愿意为了我等我完成帝君之责，和你相伴余生。物以人非，何必强求？若我偏要强求呢？我早已不在乎天规，只想护着自己在乎的人。出去，时候不早了，睡吧。爹，不许看我。那好吧。啊，无赖。天帝的先生被人施了傀儡术，究竟是何人能如此瞒天过海？他是应渊唯一的弱点。我不想让你在我和苍生之间做一个选择。严大，你在哪我就在哪。这次换我来保护你们。走。芷溪会永远保护严丹。姐，回来。走。邪不压正，姐姐的仇今日我一定要亲手报还。修界炎龙，万宗雷霆，永夜之志，以昭无命。
我看挺合适的呀。你这小人，适合你不适合我。哎，你干嘛？修炼者需尽除衣衫，用玄冰擦拭其全身。哎，只擦一个地方。你不要要求太多了，好不好？还有脖子呢。你弄疼我了。哎，怎么不好意思了？我才没有不好意思，我很好意思。你好意思，那为什么你要停啊？继续。你看，这是什么？我把星星都收集起来了。我的惩罚便是，芷溪与元旦从此以后再无生别，只有死离。姐姐，我好想你，我们再也不要分开了。沉香早已燃尽，就算有缘，我们终究还是无分。长痛不如短痛，还请你将这不离镯解下，我们不要再见面了。寸步不离。